根据疾控中心 CDC 的最新数据，截至2024年12月中旬，国内已报告超过3.2万例百日咳病例，为10年来的最高水平，较去年同期激增6倍。百日咳是一种高度传染的呼吸道疾病，初期症状类似普通感冒，但随后可能发展为剧烈的咳嗽，甚至导致患者呕吐或肋骨骨折。婴儿和1岁以下儿童因免疫系统尚未完全发育，特别容易受到影响。CDC 指出，百日咳疫情自9月中旬以来急剧上升，1/4的病例集中在中西部地区，其中宾夕法尼亚州报告的病例数量全国最多。疫苗接种是预防百日咳的最佳方式 ，CDC 建议儿童接种 DTaP 疫苗，青少年和成人接种 Tdap 疫苗。但2023至2024学年幼儿园学生的疫苗接种率仅为 92%， 低于联邦目标的 95%。此外，疫苗的保护效果会随时间减弱，进一步增加了疾病传播的风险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